老板们，废话就不再多了，咱们来帮这个粉丝抽钻石夺宝。他账号上现在有700个钻石，咱们不过咱们不花他的钻石，咱直接给他充198。刚刚已经说过了，钻石夺宝中奖的话是198的，是198啊。充完198之后，他的号上会有2000多钻石啊，然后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拿上钻石直接开抽啊，稍微有点卡，大家稍微理解一下。OK 啊，现在已经进来了。OK， 很轻松很简单，给他来个抽奖，神秘夺宝箱，三个金钥匙，传单常规啊，很好。来，下面点击礼包，钻石抽奖，每日购买一次。他今天抽过一次了，抽过一次，那个单抽那个就不抽了，直接开始10连抽吧，肯定出好东西了，不用看了。M 四一天使闪光，闪光，出来个 M G 三迷彩，看到没，朋友们？这个就是电子啊，我故意这一次不出闪光，让他出来了一个普通枪，对不对？出来个 M G 三啊，我故意的。接下来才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九流一发，真正的拍手抽奖。出闪光，快点老公，巴雷特战龙，第一发就行，这才只是第一发就闪了光，太轻松太简单。又来个 M， 我的妈呀，兄弟们，我说了你们可能都不相信，兄弟们，我的号到现在都没有 M4A1 天使，我的天哪， M4A1 天使真的吐出来了。这下天美又亏了，兄弟们，天美又亏了，妈呀，出来个大炮，出来个 M4、我的天哪，天美又亏了，兄弟们，带什么，带什么双骑斯泰尔，带这个吧，有大炮吗？有毁灭了，毁灭是个临时的，没事，这正好，兄弟们，他这家子右下多了个大炮，看他原来有没有永久大炮啊，狙击枪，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，他原来好像没有永久啊，有永久啊，有战龙了，啊，有战龙，原来有战龙，重复了，重复就重复，那也无所谓，兄弟，重复就重复。哎呀，这家伙真是太爽了，兄弟，抽出来了，这是什么？两个 MG 三，一个巴雷特战龙，重点是 M41 天使抽出来了。这个枪连我都没有，大家知道吗？这个枪连我都没有，我都非常喜欢这把枪，结果我还没抽到呢，就把粉丝抽了出来。你们跟我说，天美亏没亏？轻轻松松，简简单单，直接就把天美给他干蒙圈。这个号是你的，这不知道哥们，我也不知道这个直播间哪个小伙伴了，记不清他名字了。天美亏了，必须的，天美又亏了。好了好了，这个粉丝改密码去吧，我们接下来继续玩游戏。